主料：青衣鱼一条。辅料：油、盐、糖、生抽、姜、葱、乌溪。准备时间：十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十分钟内。青衣鱼洗净，放在碟子上，淋上油，撒上盐与白糖，再均匀淋上生抽，放上洗净并切好的姜与葱，再放上无锡。准备一个包，注入清水，开火煮沸。水煮沸后，将鱼放入蒸八分钟，然后打开盖子取出即可食用。烹饪技巧：蒸鱼要看鱼的大小，再酌情定时间。一般一斤重的鱼蒸八分钟就刚好，太熟鱼肉口感会比较粗辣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